色杂妄想，想象为身，这两句是说明一切有情众生的身是怎么来的。啊，色物质啊，我们这个身肉身是物质啊，里头掺杂着妄想，妄想是精神。啊，我们现在讲动物，啊，动物它必须的时候，它有色身，有妄想，啊，就是它有这个物质的身体啊，还有精神的一部分，啊，这个妄想我们讲心法了，这色心二法了，啊，里面杂着妄想，啊，想象为身。啊，身是怎么来的？身是想象带来的。啊，这个相貌啊，相貌是怎么带来的？想象带来的。啊，我们世间人不明这个道理。啊，讲什么遗传呢？你细细去想想，这遗传讲得很勉强啊！啊，为什么呢？啊，遗传是儿女的相貌一定像父母，啊，多数是像父母。啊，如果讲遗传，应该普遍都是这样的。可是还有少数那个儿女的时候，根本不像父母啊！啊，确实是父母生的，都不像父母啊！那这个遗传怎么讲法呢？佛经上讲得好啊，想象为身呐。啊，这个相貌啊，是他投胎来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他的妄想。啊，佛经上讲的，儿女跟父母啊有四种缘呢，报恩报怨，讨债还债。啊，这是冤家债主一下遇到了，啊，遇到是预言了。他来投胎的时候，大概的说，这个男的呀，对，喜欢这个女的，女的就喜欢男的，啊，把父母之身啊，他以为是他自己的身。所以的相貌就接近了，啊，那么还有的时候呢，这个亲属很近的时候，如果他也很喜欢的时候呢，那相貌也就像这个其他亲属的这个相貌，啊，是他的欢喜心取的那个相。啊，所以确实是想象为身呐，相貌是这么来的呀。但是这个相貌会变的，啊，注意要知道相貌会变。啊，为什么会变呢？相随心转。所以中国古代对于教育非常重视，啊，教育 是教导你做人呢，啊，怎样对人对事对物，啊，怎样面对着我们生活环境，啊，环境里面包括天地鬼神。所以中国的教育叫敬叫孝啊，那个相貌自自然然端庄啊。现代人不一样了，现代人对这个东西不讲究了，啊，认为这是很落伍的思想了
啊，这是过去，这是专制时代的思想。把这些伦理道德完全舍弃了，啊，那么现在人想的是什么？奇奇怪怪呀，真的叫不伦不类呀。我们中国古人呢，所谓的是妖魔鬼怪呀，现在的想法都是妖魔鬼怪。相貌样子也是妖魔鬼怪，这是非常可怕了。社会怎么能得到安定？人生活在这个世间，怎么样能够得到身心安稳？所以现在人生不如古人，古人身心是安定的。现在人是身心是浮动的，不晓得哪个地方安定。你说这个生活多苦啊！所以教育非常非常重要啊！教育是教人觉悟啊！知道人与人的关系，人与天地的关系，人与自然的关系。中国古代教育是教这些，那么是身怎么来的啊？相怎么来的？所以一般人讲啊，这一个人40岁以后，这个相貌啊，与先天的距离远了。先天影响不大了，40岁以后的相貌，那就是你后天要负责了。你的思想，你的见解，你的行为，40岁是一个很大的变化了。40岁以前，这个相貌是你投胎那个时候影响的，40岁以后是你这一生修善修恶所变现的了，那个完全不相同了，如果你要看到一个人相貌一年比一年好，这个人心很好啊，行很好啊，相貌一年比一年觉得可怕，那心术有问题啊，那他的行为上有问题啊。从相貌言行呢，能够看出一个人的心地，看出一个人的吉凶祸福。